生蚝刺身。哎呀，搁冰箱镇了一下冰凉。拜拜，三文鱼自由。扇贝刺身，吃了一口寂寞。
捞汁串串，生蚝。生蚝自由了。公开。生蚝刺身。真肥呀！哎呦我的妈呀！
15块钱一斤，我也不知道贵不贵。扇贝，哎呀，看这个血管，香啊！今天是文明吃法，干干净净的吃，臭臭的。捞汁串串，先来个大扇贝。贡菜。我们叫海兔。文贝啊！
赤贝。扇贝，大肠包脑。香拽了。
玩意是真噎挺啊！刺身生蚝，夏天吃这个是最爽的。鲜美。肚包肉。
哎呦妈呀！爆汁儿啊！三文鱼配贡菜。后天的。没崩上。
八爪鱼刺身，我把头给切了，哇，头嚼不动啊。红魔虾，接了个电话，不新鲜了，搁冰箱里冻太久了。
没缓开呢。三文鱼面条加上佛跳墙，先来佛跳墙啊！暖心又暖胃啊！老幸福了。